三太子是由严永能金曲歌王严永能率领的，咱的电音三太子永能雄有名，永能雄传统的表演来带好大家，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严永能以及电音三太子双团来表演。变一个好事，这就是一个有反省的政党，才做会出的代志。甲民进党加油，好不好？
神，主卧底，正好。好，我们大步向前，这边前进中堂屋，中第二要台要高。小英啊，祝贺！我先生就金曲奖，今年我第一间跳电音生奈子，嘛摕着全国第一生奈子的冠军，这就是因为咱少年咱有创意，对不对？所以民进党对伊行了无顺，因为咱少年能够安尼白开，对不对？但是国民党就无共款啦，国民党老口口拢袂顶袂当，不管伊的领导者伫啥外因头，嘛是老伙仔，对不对？老伙仔佫无要紧，因佫无尊重老伙仔的即个创意，但是咱台湾人毋是共。不只支持咱少年家创意，佮咱所有的时代，大家做人行，做人拼，好唔好？所以，我这条歌叫《只要大家拢食大米》。我希望讲我唱的时阵，大家帮大拇指举起，咱做人帮台湾加油，好唔好？只要大家拢食台湾米，现场应该是有超过2万人吧。他多少声？加13500，阿表是吃麦当劳大汉的哦，太大声啦！还有准备的 ，1 2 3 4，只要大家拢吃台湾米。OK， 安尼咱即摆哦，手举大汉，家家顺顺出状元，只要吃台湾，吃台湾米，咱台湾一定赢，台湾好不？画起来好不？蔡英文，加油！蔡英文。讲吃到七十一，逐天顺餐水，同齐看电视。开阮的田地，无要趁钱，用心肝来种好伊。只要大家拢吃台湾米，家己孙仔阿妈出头米，流水牛变死，稻草人念歌词。什么都不容易，老子牛变死，稻草人念歌词。
家行过路，只要大家拢吃台湾米，今日孙仔大家出头天，老子牛王白灵犀，又少人念歌词。只要大家拢吃台湾米，餐餐米啦，香米啦，标志。老子牛王白灵犀，又少人念歌词。咱讲做一条啊，七千个；做人条啊，定财。咱来看这老水牛，正经吃台湾米，正经来看啥啊？只要大家拢吃台湾米，只要大家拢吃台湾米，今日孙仔大家出头天，老水牛哦，白灵犀，又少人念歌词。只要大家拢吃台湾。